到这干活了。哈尔滨老乡家，收拾多干净，这院里一根杂草没有。那小院收拾的，种这些花花草草，多好看。我这上来了，上树了。长得挺好，有点太高了。哎呀，还有黄瓜，黄瓜都结了，结这么大了。辣椒也结了。哎呀，小白菜，这一个哈尔滨老乡家。这房主人挺巧的呢，这都自己做的，我以为找专业人做的呢，做的不错。这扛一个烙一个。哎，这是干活遭罪了，现在这个。不行，这个树泥东西可不行。嗯，我说你这要出点啥事咋弄啊？树太高上去不行。对，那个做的那个角度啥的整的都挺好，都像专业做的似的。您倒是有知识人，他会先计算好再做。自己干可不行，这个活不能自己干。你这小园收拾挺好。好，你快去上班吧。上南这家我报了。东北老家的妹子，哎，说话就唠嗑一样，说点风俗俚语都懂。要了，我就去了。这我明早扔了，今儿我就不扔了，不要贴呀。